请介绍一下自己。我们的组合叫打包安琪。 啊？什么？Double Angel， 双天使啊！双天使啊！单从歌曲难度来说，这首歌恐怕难入几位导师的法眼。但加入了黄安琪的金属嘶吼之后，立刻就抓住了导师的眼球。细数丈量少加机智，以利于神州多难赛一拳，真威严，积极制造机。在舞台上投入忘我、蹦跳嘶吼的他们，本身的职业竟有着如此大的反差。我平时是一个神经内科的护士。 然后也是一名，谢谢。你确定你是神经内科的护士还是病人？我是护士。我是一名音乐老师。走下舞台，换上护士服，工作中的黄安琪看起来温柔而安静。应该有好久没有看到我了。是啊，后来叔叔唱歌去了，我也后来看到了。哎，我是唱的怎么样啊？现在，他们说唱的还好吧？还好。好吧，好